润在分布啊，在阿塔孙诗品里面写的都有时候都看起来还是觉得怪哈，大小又不一致，然后又感觉对不齐哦。其实看起来比较自然了，你不用真的是希望要把它对得很齐哦，然后大小粗细，在我看来，它写起来只是一个样子，气氛很重要，不是那个外形写得很端正。他会尝试想办法让它看起来不太一样，这就是大书法家的能力，不会执着在一些小地方啊。润鱼，左边开窍，右边好。实的话，这些笔画请你把它写靠近啊。我们都是采用那种密不透风的原理，不管你怎么写，就是要写到密不透风。好，方向有姿态。润鱼，成成成水，成成穗的穗，两个字哦，其实很接近。那除了外形不能改以外，墨色啊、速度啊，倒是可以让它做一点差别。然后可能刚才成故意写快，那穗呢，那穗就不要故意写快。那刚才翘得很高，这里就不要翘很高。所以书法家都一直在考虑这些东西，如何把它做得有点不同。两个翘的动作角度也不用太一致，润于成水。水绿绿，靠近拉开，张开挤上去，一样。上面要写得很密，同样的横画，质感不用让它太一致哈，但是弧度要出来，有时候膨胀，有时候收缩。绿驴，同样方格就要做造型了哈，不管你哪个造型，有造型就是比没造型还要好。宽窄上宽下窄下窄上宽上粗下细啊，注意这个细缝，中间细缝不要太大。驴条条言部哈，言部它大概两种，一种写的很规矩，一种写的比较自由，两种都算对啊，因为他都写过。那你要规矩要自由随便你，条不要条，他喜欢撇都会放松，那就让它放松吧。然后上面应该是够密，密不透风，密不通，这通常会稍微出来一点，然后稍微一点重，然后加一点粗细，有点弹性的用笔。羊耳朵旁它通常有点造型哦，都不会直线的，啊，不要期望把它写成直线，太没有意思了。那羊它写过就会有弧度，如果他想表现的话，就用这个燕尾来表现。那这边要保持所谓的角缝，这个就可以稍微放松，好，让它看起来质感不一样就可以了。云哦，这个云又来了，记得里面写敖陶顺视频的时候，那个叫遇到云啊鱼啊，这个他都一定要写的超级无敌大，这是他个人的坚持啊。啊，这边可以互相稍微有点碰到一点点啊，这样觉得有紧密感。
云，那下面通常它不会写的特别大，它只是写的很紧，中间的缝隙很小。云，藤，藤旁边的月可以稍微放松哈，因为这笔画蛮多的，让它有点依侧也没有关系哈。那上面云腾，短就会稍微微翘。好，再就是把那一匹马挤到这个缝缝了，那你的间隔距离要取好，不要挤不进去。那点的话就稍微有点姿态、大小、方向，然后不太一样就可以了。字，是左边可以写的方正啊，但是有时候写字就突然来一个方正的，方正，严谨。好，然后这边再来一个密不透风、舒可捉马的，也可以稍微开，就这里让它稍微有点拉开的动作。字，鱼，鱼肯定这个笔画是很长的，就有弹性。那中间要不要写那么大就不一定了，但是鱼不要写成正方形哦，还是有点姿态啊，斜度，不是正方形。